有，最近不是很忙。嗯，你想做什么？好，我听说过这部话剧，本来就想邀请你一起去。我觉得，与其说喜欢，我对他更多的是敬佩。到目前为止，他扮演的每一个角色都很活灵活现。嗯，啊，我我没有你说的那么好，但听到你夸我，我很开心。